今日为大家导读星云大师的《佛法真义》。本套书有三册，第一册《佛法义理》，第二册《佛学思想》，第三册《佛教常识》《佛门行事》，总共300多个主题。大师以各种譬喻言说，引经据典，将佛教的教理、仪制、名相、应用等，直唱佛陀教法慈悲、智慧、平等的精神，此即是给人欢喜信心的人间佛教。各位佛光人，各位护法居士，大家吉祥。今天的主题是新的譬喻。释迦牟尼佛在灵山会上把涅槃妙心付诸于摩诃迦摄。所谓的妙心，就是我们的真如自性，也就是宇宙人生的真理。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佛陀把一种诠释法界的宝藏付诸给了大迦摄，由他传播。说到这颗心，杂阿含经说，心恼故众生恼，心静故众生静。凡夫众生因有种种的无明烦恼，产生诸多忧悲苦恼。因为我们除了有一颗肉团心以外，我们还有云虑心、思量心、积聚心，甚至还有嗔恨心、嫉妒心、虚伪的心、自私的心等等。我们的心每天在人我是非的事项上自我分别、比较、计较，所谓心生则种种法生，心里升起的愚痴无明，自然种种的烦恼痛苦也随之而来。每一个人与生俱来的还有一颗真如的心，长期被烦恼的乌云覆盖，无法显现。只要我们透过佛法修持，把这颗真心，也就是永恒不变的真如佛性显示出来，这样每一个人成佛有望。学佛修行，所谓修行要修心，主要的就是修我们这一颗心。例如要好心对坏心，以信心对疑心，以大心对小心，以静心对动心，以真心对妄心。最高的境界就是要以无心对有心，也就是金刚心说的无住身心。我们的身体上有眼睛、鼻子、耳朵，还有头跟四肢，这都是我们看得见的，但我们却没办法看见自己的心。我们这一颗心每天变化千奇百怪，甚至心的内容、心的层次之多之高，实在很难叙述。因此透过10种譬喻来认识一下我们这一颗心，看看它到底是怎么样子。第一，心如猿猴，难控制。我们的心像猿猴，每天跳动不停，一刻不能安静。心就像活泼浮躁的猿猴，生性好动，活泼乱跳，在灵目之间片刻无法静止。第二，心如电光，刹那间。世间上的光速最快，比电光更快的就是我们的心。一个闪电在一秒之内百千万里，心念一动即可以在全世界遨游，快如电光。第三，心如野鹿，逐声色。山中的野鹿无所事事，吃饱之后只想追逐声色之语，人心也如此，如野鹿追逐声色，不肯停留。第四，心如盗贼，皆功德。人生有一个可怕的事情，就是自己养在身体里的心，好像盗贼一样，窃取我们的功德，为非作歹，肆无惮忌。第五，心如冤家，深受苦。心也像我们的冤家仇人，有时候会保护我们，有时候也会出卖我们。心念一动，有了不正的行为，会让我们人生受苦。第六，心如铜徒，
猪脑屎。心也像我们的同奴，虽然供我们差遣使唤，但同途间的是非烦恼，我们也要盖瓜承受。第七，心如国王能行令。心如国王高高在上，所有的臣民如眼耳鼻舌身都要听命于他。如果新的国王是一个人王，他可以领导臣民做好事；如果是一个恶王，臣民就会遭殃。第八，心如泉水流不尽。我们的心好像泉源，可以流出清澈的净水，也可以流出污浊的黑水。如果心的泉源不断流出净水，则我们的社区、同事、亲友都会享有净水之惠。第九，心如画师，描不尽。心如光画师，能画种种物。每一个人都是雕刻师或是画师，想要让自己成为什么样子，都可以自己雕刻、自己彩绘。要把自己塑造成什么形象，心就是主事者。最后，心如虚空，大无边。真正的身心性灵大如虚空，无边无际。真心的生命是无生灭的法身，真心的生命没有生死，是永恒的涅槃。因此，心也和一个人一样，可以成为坏人，也可以成为好人。心也可以成为盗贼、猿猴，也可以成为诸佛菩萨，就看我们如何主宰自己的心。佛说一切法，谓之一切心，若无一切心，何用一切法？上面所举例的许多心，有的是妄心，有的是坏心，当然都不可以拥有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加以转化及净化。只要我们把这一颗心一转，让它转恶为善，转迷为悟，转妄为真，转是为智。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一个富翁家财万贯，一妻三妾。他在老死的时候心有不甘，想从四个夫人里面挑一个来陪葬。四夫人，最小的四夫人年轻貌美，是他平时最爱的。但他一听到要陪葬，就花容失色，跟富翁说：“我这么年轻还想嫁人呢？”富翁不忍，没办法啦，他就只好找三夫人。三夫人说：“我们拥有这么多家财万贯，还需要我打理？我不能死啊！”也不同意。富翁就来找二夫人。二夫人说：“他管一家大小的生活，他也不能死，但我可以送你一程到荒郊野外。”富翁实在非常无奈，最后他去找了他最常忽略而没有照顾的大老婆。他说：“你愿意跟我一起赴死吗？”这位大老婆不犹豫地说：“我愿意。原来平常是我最爱的，都不是我的。”这则故事中四个夫人其实各有意义。四夫人代表我们的身体，平时我们爱护，但死了却不属于我们。三夫人代表会流动的金钱，身外之物也不属于自己。二夫人代表亲朋好友，平常来往频繁，但死后只能帮忙料理后事。大夫人则代表我们的心，平常我们虽然忽略自己的内心，没有打理和照顾，但最后只有心才是我们的，心才是真正属于我们自己的。平常辜负自己的心，不如提早找到它。有了真心，还怕不能承办一切事情吗？各位，您找到真心了吗？感谢大家的聆听，如有疑问，请在影片下方留言。祝大家六十吉祥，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。